好在于什么？官员的观念老化。有一些首长一做七八年，各位有没有想到那年轻人怎么办？年轻人根本没有升迁的机会啊。那所以年轻人在下面只好怎么样？部署啊，敢怒不敢言，敢怒不敢言啊。那我们这边啊就讲行政的怠惰啊是最主要经济不好的一个原因。那我们今天讲，今天啊我们年轻人可能啊还想说，哎，这只是代沟，现在目前啊已经到了什么，到了落差的一个地步，所以年轻人啊觉得没有希望，只好啊过得绝望的日子啊。两党不要玩我，两党不要玩我，政府不要骗我，政府不要骗我，两党不要玩我，两党不要玩我。骗我玩我之后，他们会玩火自焚，他们会得到他们啊这个应时的恶果。我们现在在请各位官员陆续发言。现在呢，到场帮我。正式。正式。对了，一年了，我走过前面的每一个站的时候，心中党外人士们在这一块民族的生意上，抵抗国民党的威权体制，现在我们的社会自由了，依旧存在民进党的理性。今天共产党还没有来，不相信就很遗憾。今天我们在场的所有的我们的警察伙伴们，你觉得那个伙伴们能坐下来，先坐下来休息一下啊。最近网络流传一则寓言，是宰相有权割地孤城，无力可回天啊。那么周朗谬解安天下，有些人赔了夫人又怎么样？现今的历史对照，把他妙计赚选票，骗取我们劳工农民劳工者的选票，从狼自伤军功教，宰相无能欲割地，但是孤军必战要回天。有的时候，全世界韩国的元首、历任的元首都要求我们怎样，各位牺牲享受。都是他的焦头烂额，在忙，在累，在怎么看见家门，看见熟睡的孩子、夫人，轻轻地为他们盖上被子，亲吻他们的脸颊，这是多么的温馨的画面。因为我们的青春不在，政府这样的做法是草菅，草菅我们军工教退警人员过去对国家的贡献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我相信我们军人、公务人员、教员都是爱国家、爱百姓、爱学生的。你今天把我们的这一点慰问金取消，是伤我们的心，是草菅我们。第三个，我们接受改革，但是就像我们主席讲的，我们应该循序渐进。就像我们军工教愿意接受缴税，道理是一样的。现在伤了我们的心，那当然我们要出来来表达我们的心声。谢谢。刚刚您有特别提到说要重新看，您认为这个院长是怎么样？这个政府失能，听得懂吗？失能，我不能讲说，这些，现在他们的人，不是人才，而是他们施政无当。造成整个国家、社会、经济受到这样的一个，让民生也如此的，让人民感到如此的痛苦。但是万万没有想到，谢谢。但是依然做了这么多的牺牲奉献，换来的是国家政府。我是退休警察。
曾几何时我们是群众的处理者，今天呢我们变成这个群众的抗议者，所以有不得不为的这个苦衷。所以今天呢我们特别退休者特别站出来呢，一定要让我们政府知道我们的心声。我们的心就是说，我们当初为国家奉献，结果得到呢被国家背弃者，所以我们今天呢特别站出来，就是说要叫政府遵守国家的法律，遵守这个保护信赖原则，一定要我们给我们退休同仁呢，尤其是军公教还有我们警察人员有一个妥善的处理，不要那么绝，好像把我们弃之如弃婴一样，这个是不可以的。所以我们在这个社会贬多以褒的情况下，我们一定要站出来，把我们心声讲出来，让我们社会大众、我们全国老百姓知道我们退休军公教人员的心声，是曾经为国家牺牲奉献的一群。所以今天应该要政府呢特别对我们呢有一个妥善的处理，谢谢。嗯。劳工一起来抗争，对对对对，好，今天呢，我是我们退休军公教呢警察的一群，特别是来讲这些话，谢谢。我是退休教师，那在这个地方借这个机会，除了要感谢主办单位非常辛苦之外，哈，个人有两点诉求。第一点，我们真的非常厌恶了两党恶斗争权，然后牺牲我们小老百姓的这样的生活日子了。政府不是应该要拼均富吗？但是现在的政府是人云亦云，然后要把所有的中产阶级以下全部打成均贫，这个是一个有为的政府应该要做的一件事吗？想一想，不同工本来就应该要不同酬，这才是符合真正的公平正义。第二个诉求，请政府要确保诚信原则。年终慰问金本来就是当初我们要选择退休的时候政府给我们的承诺，现在您要我们共体时间取消年终慰问金，我们可以接受，但是我们有一个诉求，就是政府你必须要全面公平合理的去做检讨，而不要只针对军公教这个地方做片面的删除，然后再造成社会上的动荡不安。谢谢，谢谢。那个，请问一下，一般人家都觉得说军公教都是南军的铁票部队，是哪就是南军，是你觉得他这样对待我们这些的感觉是什么？其实这样的说法错了，我们是教育基层，其实在我们教育单位里面有非常多的是绿军的铁票，所以这样的说法绝对是不正确的。所以还是很公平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哪一个对的，我们就追随谁就对了。没错，我们希望的是，当然我们也知道，覆巢之下无完卵，我们不希望看到国家因为财政困难步上意大利等、希腊等国家的后尘的那个后尘，但是我们需要得到的是一个公平正义的对待。谢谢。觉得政府现在最需要做的是什么事情？其实整个国家的体制有太多太多需要去检讨的，你现在只针对军公教这个40万的区块去做一个检讨，我想没有一个人会服气，就是没有整体规划，就是单头痛一头脚痛一脚的感觉，而且太粗糙了，太粗糙了，粗糙的让我们没有办法接受。好，谢谢您。对，谢谢，谢谢。我是94年的时候新庄高中老师退休，我民国60年的时候是从师专毕业的，我家是住在一个很淳朴的农村社会，我的爸爸妈妈耕种着几分的农地，但是为了培植我们兄弟的读书呢，几乎把所有的财产都卖光了。可是我的伯父，四个伯父呢，他的小孩喜欢从事农工，因此就把他的农地保留起来了。结果我们家的生活，
我们的田地虽然是卖掉了，可是我伯父的田地呢是保留着的，所以现在呢，他农工所得到的福利跟我们从事军工教老师的福利呢，到最后的结果是差不多了，并没有说农民生活比较困苦，并没有的。因为要知道，我们从小的时候所浪费的、所投资在教育资源方面是非常的多的，所以这个到最后的结果呢，我是希望是说大家都能够很平，都是一样平均的啊。当初我为什么会退休，是因为政府是说希望能够有新陈代谢，让流浪街头的老师呢能够从事教职，像我们五十几岁的人呢能够退休，所以呢我就选择退休了。当时我们当然知道，所以呢我就退休了。当然我们知道我们的退休福利制度是这样的，到后来慢慢的我又被退，我九十四年退休的时候呢，结果我的退休金被删减了，在九十八年的时候就删减了7000多块钱，现在慰问金又要没有了，所以我真的有一种相当受到被骗的感觉。那如果是政府没有办法信守他的承诺的话，那是否我也可以要求说我对让我再从事教职呢？政府没有诚信，你就应该让我恢复我的教职，不然的话我的生活上面说不定会成长问题。好，谢谢。对对对对，讲得很好。那个我因为是一直为了从事教职，所以呢我虽然从师专毕业，后来我又再继续的把国小的教职辞掉，然后呢保送到大学里面去继续的升学。为什么我会做这件事情，是因为我要充实自己，然后呢要把我的学生教好，所以我会不断的进修，不断的努力充实自己的学问，让我的小孩，让我的学生能够得到丰富的知识，所以我比较晚分。现在如果我们的福利譬如说子女教育补助费又删除的话，我现在还有两个小孩子要读书，那我的生活是势必要受到非常大的冲击。所以我是希望我们的军工教的福利必须要依旧的保留着，不能够让我们步入更心里面更坎坷的这种心怀。政府啊，最重要的是诚信问题。我们在退休的时候，全序部发给我们的公文，我6年前退休的，他给我的公文给我核定的薪水、核定的退休待遇、核定的18%的利息，结果去年给我一个公文，我已经领了6年了，说要减少40万。我们有申户啊，结果申户的结果是政府根本不理你，直接删除。他告诉你，你依法去这个到行政法院去告我，哎，那我们小退休人员怎么去告他呢？第二个，他说，我说我还没有65岁，我要回去就职，就像刚刚老师这样讲的，因为我55专案退的，我说恢复啊，他跟你讲恢复，另外一条路你们自己去找全序部，是这样子，就二把，讲白了就是二把，然后。这个年终慰问金我认为还是小 case 啊，还有明年的这个健保不足也来找我们的利息，对不对？通通要扣。所以我是认为马英九啊，民进党执政的时候也没有这么烂啊，民进党再烂他民进党的人都支持他，那你为什么你做的不好没关系，为什么你的人都爱骂你？我看你的支持率掉下来就是现实的问题哦，自己人都不支持你，你真的要好好的检讨，为什么大家不支持你？哦，如果我现在讲，你再这样继续下去，明年准备被罢免吧，大家都已经受不了了。哪有一个政府不守诚信？哦，一归一，二归二，劳保不足，你解决劳保的问题嘛；健保不足，你解决健保的问题嘛，对不对？要升没关系，全民一起检讨，我们大家也接受。对不对？要理性的，你不能用一纸公文，你去告我好吗？就这样子，好吧？啊，这个我们新生。